俗哥说电影包你能听懂，今儿给大伙聊一部韩国的奇幻惊悚片《牺牲复活者》。影片一开场，我们的主人公大眼哥正边走边打电话，而他慈祥的妈咪冷淡婶在另一条街道上突然遭到了抢劫。冷淡婶是舍命不舍财啊，死死抓住自己的包就是不撒手。劫匪一看，上去一刀就让冷淡婶领了盒饭。当大眼哥赶到的时候，他妈咪已经撒手人寰，此时骨难全了。7年后，已经成为检察官的大眼哥正在参加庭审。大眼哥说，这被告人太他妈可恨了，不杀不足以平民愤。被告人的律师说，都是老同学，有必要做得这么绝吗？大眼哥说，你甭跟我扯淡了，该领盒饭就得领盒饭。从法庭出来之后，大眼哥接到了姐姐龙套姐的电话。龙套姐说，你赶快回来，咱妈复活了，正边看电视边摘菜。大眼哥一听就懵了，急忙给他姐夫打了一电话。姐夫说，你姐的病啊，最近是越来越严重了，你回家劝劝，让他抓紧时间住院。大眼哥回家一看，这当下就是猛的一颤。冷淡婶说，饿了吧，妈咪现在就给你做饭。这个时候，得知消息的牧师带着一帮教徒出现。牧师一看呢，吓得差点心脏病都犯了，说这一定是上帝啊，不想让冷淡婶嗝屁。大眼哥看了看墙上他妈咪的照片，是一头的雾水，彻底蒙圈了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屋里的灯管突然忽明忽暗，而与此同时，冷淡婶举起刀冲向大眼哥，打算让自己的儿子领盒饭。大伙一看，急忙扑过去把冷淡婶给摁住，要不说还是群众的力量大，冷淡婶挣扎了一会儿啊，就晕过去了。很快冷淡婶便被送进了医院，可医生检查了半天什么也没发现。而与此同时，各部门迅速开了一碰头会。国家情报院的龙套叔说，最初的牺牲复活者是在美国发现，这些死者之所以回来啊，是因为凶手还没有找到或者没有得到公正的审判，因此他们要亲手让杀害自己的凶手领盒饭。据资料显示，这些牺牲复活者报完仇之后，体内就会突然起火，然后迅速消失。我们把这些牺牲复活者简称二威。坐在车里，大眼哥禁不住想起了以前妈咪对他的过分疼爱和自己的不耐烦，内心顿时涌上了一股酸甜苦辣咸的。从理论上来讲，冷淡婶既然不远万里回来报仇，那凶手必定就在附近的。大眼哥通过当地的黑帮啊，拿到了杀害自己妈咪嫌疑犯的住址。随后，大眼哥和同事马不停蹄地来到了嫌疑犯红裤衩的窝点。接下来是一场动作加追逐戏，红裤衩跑的是汗流浃背啊，大眼哥追的是如痴如醉。最后在警方的配合下呀，红裤衩被抓拿归案了。得知消息的外国专家来到了韩国，专家说，你已经领盒饭了，怎么又出现了？冷淡婶说，我回来呀，是为了对凶手进行审判。专家说，你为什么攻击你儿子？难不成他是杀害你的凶手？冷淡婶说，就是因为他我才被杀的。警方对红裤衩的审讯呢，非常的不顺利，这孙子是百般抵赖，就是不交代。这个时候，警方获取了一条重要的消息，9年前在大眼哥家的附近呢，胡子叔和他的闺女小萝莉因交通事故嗝了屁了，而且胡子叔的妈咪还是冷淡婶生前人身保险金的受益人。大眼哥来到审讯室，说，我就是你7年前杀害的冷淡婶的儿子，我知道这起案件不是你一个人干的，你呀要是再不招供啊，我们可就上老虎凳了。红裤衩说，抢了你妈咪的包之后啊，我回头看了一眼，发现有一个奇怪的家伙冲你妈咪捅了几刀，因此你妈咪才报了销啊。随后警察找到了保险公司的小眼哥，说冷淡婶为什么要把一部分保险金分给素不相识的胡子叔的妈咪呢？这不合逻辑啊。小眼哥说，那谁知道啊，而且冷淡婶还特意交代啊，这件事不能跟大耳哥说。转过天，红裤衩跟冷淡婶见面，红裤衩一看，这当下就是猛的一颤。冷淡婶一看是这王八蛋，也没客气，上去就让红裤衩领了盒饭。警察酱油姐说，9年前大眼哥司法考试合格的那天晚上，小萝莉因为一场交通肇事逃逸犯死去了，他爹地胡子叔也在离事故现场4公里的地方嗝了屁，而且你还瞒着家人偷偷给胡子叔的爹地寄生活费送保险金，这到底什么情况啊？今儿你要是不如实招供啊，我们就给你灌辣椒水上老虎凳。大眼哥通过监控发现，案发的那天是胡子叔让他妈咪领的盒饭。原来这胡子叔死了之后是一肚子的怨气，因此2年后又以二威的身份回来报仇，让冷淡婶嗝了屁了。眼瞅着冷淡婶领完盒饭，胡子叔体内突然起火，然后就消失不见了。大眼哥说，难不成当年胡子叔的死跟我妈咪有关系？龙套叔说，2006年的12月2号，在你家附近，胡子叔和他闺女小萝莉因为交通事故嗝了屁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呢，当年应该是你妈咪开车让他父女俩领的盒饭。转场之后，警方找到了警察吃瓜叔的家，不过这哥们儿自知罪孽深重啊，已经上吊自杀了。吃瓜叔临死前呢，留下了一封遗书，原来当年胡子叔的老婆跟别人私奔之后啊，整天的借酒浇愁，于是小萝莉便给吃瓜叔打了一电话。吃瓜叔来到小萝莉家一看，说，这是你们的家务事啊，我可没法办。
吃瓜叔回到所里不久啊，便接到了报案。报案人说自己拉白菜的卡车消失不见，而就在这个时候，冷淡婶提着一大包钱出现，说那拉白菜的卡车是我儿子大眼哥喝多之后开跑的。我儿子还年轻啊，前途无量啊，希望你能把这笔账啊算到我的头上。吃瓜叔心想，反正这事儿也没多大，于是便愉快的笑纳。可他做梦也没想到啊，原来那辆拉白菜的卡车在路上出了交通事故，而且还导致胡子叔父你俩全都交了饭票。警察酱油姐说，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那天晚上的交通事故应该是你干。大眼哥一听就懵了，说那天晚上我都喝失忆了，所有的事都随风而去了，大家都是出来混的，如果是我干的，我一定会承认。随后大眼哥展开了痛苦的回忆啊，原来出事的那天晚上啊，刚刚通过司法考试的大眼哥跟一帮损友啊在饭店喝大酒，在饭店的门口喝得不省人事的大眼哥看见了一辆拉白菜的大卡车，这让他禁不住想起了他妈咪冷淡婶含辛茹苦开车做小生意的经历。估计是这哥们儿啊当时太有感触了，于是便开着拉白菜的车上了路。由于大眼哥已经喝得七荤八素了，开到半路啊就出了交通事故，把刚刚出门的小萝莉给撞死了。得知消息的冷淡婶和龙套姐出门一看，吓得是花枝乱颤。随后冷淡婶开着卡车来到了事故现场，当他正琢磨怎么办的时候，胡子叔骑着摩托车出现了。冷淡婶一看大事不好，急忙开着车就跑了。那胡子叔能答应吗？骑着摩托车就追啊。冷淡婶一看，心想该断不断必留后患，于是猛地一打方向，就让胡子叔领了盒饭。转场之后，当小萝莉准备对大眼哥动手的时候，冷淡婶及时出现了。冷淡婶磕头如捣蒜呢，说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你小人不计大人过。大眼哥说，我想起来了，那天晚上啊确实是我干，我一定会认罪伏法，接受正义的审判。然后大眼哥跟妈咪冷淡婶抱在了一起，说妈咪啊，为了我你遭了这么大的罪，儿子我心里有愧。影片的最后，冷淡婶和小萝莉自焚而去，而大眼哥呢也主动投案接受了审判。看完这整部影片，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惊吧。做人一定要自律，别拿生命当儿戏，酒后开车祸事多，交通法规要牢记。